嗨，大家好，欢迎来到秋韵的手作美学。那今天来跟大家介绍一个车轮美924野子的缝纫机介绍。那这台机器呢，它是属于电子式的。那什么叫做电子式呢？其实电子式就是说它的灵敏度会比较高一点，会比较高。那这台机器其实就是说颇受好评，而我自己也蛮喜欢这台机器。在车一般的布料，就像拼布比较厚的布料，或者是比较加湿的东西、窗帘的东西，它的贯穿力会非常的强会非常的强。再来，这台机器的机身呢，它是铝合金的，而非是塑钢。塑钢的话，可能在操作上就是说使用的连线不是那么耐用，可是这个铝合金来讲的话，它是会有一点重量，你在车后的相对的它会比较稳。所以你看这台机器，你听声音是不是很扎实？因为非塑钢的。再来，其实我们这里有超大的一个把手，一般的缝纫机提把可能就是瘦瘦小小的，可是你看它的提把就是这么大超大的提把会比较稳。再来，我们就是隐藏式的零件。第一个它可以防尘，你在处理的话会比较好，比较耐脏。那我所有的零件呢都在里头还有这一台机器的特别，你看到这里有一个黑色的，这个呢就是我们可以调整压杆的压力。好，这个功能可能这样讲大家会觉得说很生疏，什么叫做调整压杆的？就是说我们压布脚的张力。好，比如说我今天穿了一件运动衣服，对不对？运动衣服是不是有弹性？那你一般缝纫机是不是压下去车它会越车越大件，对不对？可是你可以把这个黑色的压杆把它调松，这个压杆的话你把它调到最松，可是最松它的压杆其实你会觉得很轻。那如果说在一般很轻当下一般的缝纫机很轻的当下，它可能是针目不会很漂亮，会有浮现的感觉所以这也是它的优点之一。所以其实这一台就本身还有附带这个可以调整压杆的张力，比如说我车个娃娃的身体，它是不是弧度很大，我可以把它调松，我是不是就像在驾驶开一台那个轿车，我可以单手去握那个方向盘这样转，对不对？随心可欲这样子。 OK， 好，再来呢，这边好，我盖上来了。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面板好，我们的面板，你看哈，我现在旋转这个是手轮，大家都知道嘛，哈，这个是手轮，一般真的上下 ，OK。再来，下面这个就是我的花样选择你看面板，我转的时候是不是会动？有没有？好。这就是我的说明书。比如说我今天要测布边，那布边它的宽度有没有？它的宽度是不是就满格？你就可以把它的宽度看你要放在哪里，这里你就可以自己去做调整。好，那再来下面的密度，对不对？密度这边的密度你这里也可以调整，反正这个面板就是你的说明书，它怎么变你看哈，有没有？你怎么变你就随心所欲，你要怎么调，包括我要开扣洞，我这个扣洞的话是一步骤完成我的扣洞是一步骤的完成，这里一步骤，那一步骤完成是不是它也告诉你我的密度要在哪里，对不对？我的宽度密度这边你可以按照我的面板去做调整所以它是一步骤的那个纽扣。好，再来，它还有定针。一般定针我测到一半，比如说我要转角直角，针可能没有办法在我的位置，可能我停止针会在上面，可是这台机器会有定针的装置。好，我的定针装置我直接把它按着这里在我们的面板这边有一个定针，有没有？我现在摸的一个上下三角形，这个就是我的定针装置这台有定针装置。再来就是说，好，我这个的话先该试的，比如说灯泡我坏掉了，我可以自行保养、自行修理，或者是在点油、在保养方面，其实我这个掀盖式的，是不是我在穿线，或者是我的灯泡坏掉，我不去动到任何的螺丝起子，我直接这样子打开就好了。而且呢，它还有一个超大的那个就是置物盒，这个的话可以放一些你的小东西。那这个的话也是我的巧背装置。好，我盖上来，我把它掀起来，
对不对？我的袖口扣管是不是可以直接套进来？哦，就可以直接套进来车。好了，我不用了，我再把它复原。哦，我再把它复原进去。OK， 好。那再来我们看一下这台机器哈，我们再把它复原一下。好，那这一台呢，它可以手动跟脚踩是两用的哦。而且呢，它可以定速度，对初学者完全对缝纫机生疏的呢，其实一点也不害怕不恐惧哦。我可以把速度定速，就像乌龟现在好像也有自驾车嘛，对于它自己会感应。所以现在其实这种缝纫机来讲的话，三岁小孩就是那种幼稚园的小朋友，他都可以当玩具了。那当玩具其实是很贵的，很贵的一个玩具哦，很贵很贵一个玩具。那再来，其实它的中间，你看到它中间的这里空间。你要测窗帘，或者是说比较大件的衣服，你的容量就是说塞的时候也会比较好塞哦。所以其实在缝纫机的使用，其实机型很多。那这一台车乐美的924也是在功能上、性能上、厚度各方面，其实是一台很优很优的一个缝纫机。所以今天就透过这个视频来跟大家分享这台机器它的优点。其实我从事缝纫机，在前的视频我也讲过，哦，我这个缝纫机从事已经也好几十年了，本身就是卖这个缝纫机的，所以本身我也会去简单的维修都会。那只是说跟各位分享一下，就是说，哎，今天这台机器确实是很棒的一台机器，然后跟各位分享，希望你们可以就是说，哎，看看，然后听。有时候确实就是说，因为其实现在的购买缝纫机，可能你们会有所考量，尤其是新手，我总觉得说啊，我什么都不会，我可能买一个阳春的。但是阳春来讲，其实你买缝纫机是买性能，而非是买它的花样哦。所以今天就是介绍分享给各位朋友，你们可以做个参考哦。缝纫机也非常的重要，工艺善其事，必先利其器，而且就好比一把剪刀哦，好比一把剪刀都非常重要，它扮演的角色。所以你们可以就是去参考有一个。概念哦，希望这个视频你们会喜欢，然后别忘了订阅我们的视频，分享哦，开启你的小铃铛，谢谢。